欢迎收看美甲博主飞机2000公里探店银河。Hello， 大家，我是飞仔，今天就是来银河做一个美甲。我上次做的这个指甲还是很好看，根本舍不得卸掉，但是还是要卸。走进这个门头，感觉还蛮不错的，就是到处都有绿植，然后呢，光线也很好。这里每一个角落都很熟悉，因为他们天天在这里拍照。这里每个老师都有自己单独的独立小房间，一个工作室，可以自己设计风格什么的。而且像客人来的话，也会很有私密性。靳师傅说我是第一个看到拍拍胶剩下色号的博主，给大家剧透一下，真的很好看，快冲！开始卸甲，被靳师傅的这个打磨头安利到，真的好好用，卸甲好快。卸完指甲喽。这次我们来二次利用一下，把我上次受伤的小拇指赶紧贴起来，让我重获新生一下。光是修形状我们就修了快1个小时，掰过来掰过去的看，非常细致，修出来的效果我也很满意，很好看。这个小刷子贼好用，我也有同款。现在是涂好地基，把我们的底胶涂好喽，开始做建构。前方降低音量，静嬷嬷上行。真的很痛啊！这个真的不行，真的很痛。我已经没有办法就是表情管理啦。还没做多久我就已经饿了。靳师傅安利的这个肥肠真的很香，很好吃。此处我们省略打磨的1个小时，真的很好看，很细致。这个形状谁能不爱？反复摆拍证明这个形状我真的很喜欢。做美甲的过程中，其他师傅还给我送来了温暖，给我送了新的搓条、冰透风层，还有动用建构，真是服了！做个美甲连吃带拿，还有谁呀？开始蹭粉喽，蹭一个嘎嘎亮的魔镜粉。其他地方就是在一些手指上上一些素材。我们这款是没有底色的，这种没有底色的感觉就是很清冷大小姐啊，谁懂？然后用水彩画一些蝴蝶的雏形，开始贴钻。真的很喜欢这个打方钻，好闪。那边是冰糖。偷偷拍一些直播的角度。我们当时是有全程直播的，上完封层之后，我们开始用拉丝胶开始拉。这个灵魂的蝴蝶也是用拉丝胶拉出来的，靳师傅真的画工了得，足足做了7个小时，真的成品绝了。